我记得有一次做糕点的时候，我路过那个鲫鱼汤，我说下次要跟你们分享怎么做鲫鱼汤，那个改天教你们做鲫鱼豆腐汤啊，最好吃的鲫鱼豆腐汤。我喜欢喝的鲫鱼汤是那种奶白奶白的，然后我有的时候去外面有些餐厅里面的鲫鱼汤都没有那种奶白奶白的，我就不会很喜欢。然后今天下雪了，孩子们第一次看到那么大的雪，特别兴奋啊！刚才带他们到雪景里面去拍，也没有雪景了，下面还没有铺上雪，拍点照片很开心。我现在需要把这个火打开，在家里就随便做雪白雪白鲫鱼汤，跟小朋友一起来喝。好，比锅底多一点点的这个油。好，我们家那个刘阿姨她是四川人，所以她做的所有的吃的都特别喜欢吃。她刚来的时候，我还正在怀孕怀小姑娘的时候，然后她看到我你怎么那么瘦，我说因为我就是怀孕一直吐嘛，就吃不下东西，然后就瘦，然后她就说那我来吧，所以就长了胖了。我说你真是太厉害，你在哪里学的？她说我来的时候我没有做过。但是四川人天生就是大厨师。好，现在开始放鱼，厨房纸要把这个鱼的水蘸干，因为它不蘸干的话会怎么样呢？就是会那个炸起来。刘阿姨说要拿着这个放，要不然油溅起来。放进去，哇，下去。好，先把鱼干掉。这边也炸了，这个颜色都出来。你要抖两下，不要让它干锅了。OK 了，我现在开始加水。哇，倒满了。刚才那个倒水那个啊，你要一下子要倒很多，因为一点一点倒它就会啪啪啪啪啪倒起来。但是扔姜进去，去腥味儿，这个是主要去腥味儿。接下来是四川人吃菜的灵魂，就是花椒。然后我们这个花椒就是四川人就吃的那个很麻的花椒。哎，有些小孩子不太能吃花椒，一定要少放啊，去湿去味儿啊。来一点。哦，熬到发白了，然后放豆腐，就是这样子的。切记全程大火。全程大火，现在开始咕嘟，我也不用把它盖起来，咕嘟，越来越奶白了。看，豆腐都是在手上切的，那这就是功夫，对吧？现在准备把豆腐，刚才切好的豆腐放进去了，一勺盐，那么一点点胡椒粉，锁骨，再来一点枸杞，葱段，锁骨。OK 了，已经弄了大概18分钟，15分钟左右。现在这个豆腐进去，然后放点其他的调料，再做个5分钟左右。Later， 起锅了，再放一点葱花。哎，哇，奶白奶白的，好香好香好香！待会儿我们的中午饭哟。我发觉我厨房刘阿姨在看我的事儿。好，大家好，那我们哎呀没录上。好了，我们已经做完了，待会儿马上吃中午饭了。他就笑，奶白奶白的鲫鱼豆腐汤是我从小到大最喜欢吃的。然后每次去我的婆婆爷爷家，就爸爸的妈妈爸爸家里面，他们都会给我煮这个。我觉得吃到它就觉得有特别有温暖的感觉。然后一个很重要的，鱼稍微要煎老一点，然后才会乳白乳白。有的时候乳白乳白里面加牛奶是绝对不用加，我这里什么都没有加。还有一个就是豆腐稍微切厚一点。好了，就这样喽。白白的鱼汤上桌喽，开始准备用餐喽。